小孩咳嗽老不好该怎么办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刘伟华，西安市第一医院儿科副主任医师。小孩咳嗽老不好，这还是要区分一个诱因，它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这个咳嗽频繁的出现，或者说是久治不愈，一直就这样咳。小孩是慢性的一个咳嗽，是慢性支气管炎，还是出现一个腺样体的肥大，甚至出现一个慢性咽炎，或者就是很简单的咱们有个上气道综合征，或者叫鼻后滴流综合征，这种现象都会导致孩子频繁的出现一个咳嗽，出现一个久治不愈的现象。有的家长甚至把它当成一个下气道一个感染来治疗，像那种上气道综合征的时候。所以呢，咱们一定要明确孩子这个慢性咳嗽老不好到底是什么原因，这样才能针对性的一个治疗。要做上一系列的检查，比如胸片呀，或者胸部 CT 呀、鼻腔镜呀，这些检查，明确孩子的一个诊断。最简单的这里边还有一个常见的咳嗽老不好，最后可能诊断出来咱就是一个咳嗽变异性哮喘，就是说咳嗽不好原因其实它是一个哮喘，用点抗过敏治疗，甚至像这哮喘一样正规去治疗一下，他的咳嗽就能好。所以咳嗽老不好一定要明确孩子咳嗽不好的一个病因是什么，然后去针对它进行一个治疗。